你过了二十在外面待着，每次来你都喜欢笑，单枪都里面憋出来了。小红，大晚上的你干嘛？电费不要钱，睡个觉还开始倒，真是惯了你的臭毛病。对不起，老板。哦，没事。不是告诉过你在外面不能随便损人，你想气死我啊？他可能就误会了，怕我手里东西啊会伤到你。我只是想保护你。走，回家。你好，我叫小红，赶紧聪明。他怕生，不好意思啊，他怕生，电脑模式就要带你。好吧。陆皮，给你买了个小台灯，留了这个小台灯，晚上睡觉你就再也不害怕了。别怕了，我怕我怕人怕有我。还有就是，以后不要再打电话。万万有我呢？你怎么知道？